来看了，再复习一下好不好？再复习一下这边，什么叫平均速度？哎，叫固定，叫固定。记住哦，一定要改名字哦，一定要改名字，改成叫固定速度。哎，固定速度。好啊，所以固定之后呢，每一条路本来不一样，会变成一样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那是不是把所有路都合起来一起走的意思了？懂不懂？所以记起来，平均速度就是固定速度，啊，固定速度就是把所有路合起来一起走，懂不懂了？啊，每一段就变成是一样的速度，懂不懂？懂了哈。啊，所以呢，记住你要把距离跟距离加起来，时间跟时间加起来，合起来变成一条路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所以你就记起来，合起来变一条路，合起来变一条路，会了哈，会了哈。我要跳喽，好，再看下面第几了 ？X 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，还没写重点，对不对？还没写重点，好，那我现在问你了，为什么要把时间当 S？ 我看一下哦，哪一题？第一题，好看第一题好了啦，你看第一题哦，骑脚踏车多快？速度，每小时12公里。再来走路呢？每小时4公里。好，再来还有东西吗？好，再来嘞，没数字啦。这个6小时，这6小时不是骑脚踏车花的时间，也不是步行花的时间哦，是他们相差哦。所以是骑脚踏车的时间跟走路的时间的相差哦，不是骑脚踏车的时间，也不是走路的时间，有没有听清楚？没有写完，好，记起来啊。所以这6小时可以放这里吗？啊，放这里嘞？不行啊，因为不是他也不是他，是他们两个什么？是什么？是相差哎，是相差6小时哎，懂还是不懂？懂哈？啊，那我请问你了，注意听我讲了，那你3个跟我3个谁跟谁有关系，你知道吗？这2个相差6小时，那这2个会怎么样？是一样的，那一样的注意看，那我为什么不把上面当 S， 上面当 S？ 为什么我要把下面当 S， 不把上面当 S？ 因为我告诉你啦，你注意看了，因为算下来用什么法？除法啊，除法呢，都除成什么？讲过了，除成分数啊，除法都变分数啊，所以12/4这边呢？啊，走路的时间花的比较少，它比较快，时间少；走路呢比较慢，所以时间花的比较多，所以它减它会多。啊，2个时间相差多少？6小时，啊，这个方程式不好算。所以我再讲一次，为什么不把上面当 S？ 因为算下来的样子很丑，待会解方程式就不好解，听得懂了吗？所以为什么我不把上面当 S？ 2个字啦，是你算下来会很丑，那很丑你根本就不想算了啦，很难算，懂不懂？所以记住，你算下来会很丑，就会很难算，懂不懂了？所以要把下面当 S 啊，谁时间少？谁花的时间少？完了，谁花的时间少？啊？脚踏车嘛，所以它时间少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我把它当 S 小时。那我问你了，那它就比较多啦，它呢 ？S 加6小时。啊，那请问你了，那算上去是用乘法，12乘 S， 数字乘文字连一起，数字乘文字乘起来哦，乘一整组哦。4S 加24啊，这2条路你走的跟我走的是一样的嘛？啊，所以这个好不好算了？好算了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来重点写上去，第几页？第10页写上去。好，那我再处理。来写上去，
好，时间当 S 就是漂亮，好算。距离当 S 呢？就这么了，很丑。然后呢？难算。东西都不常带了，你还会学得好才怪。好了吗？好，剩最后一个字。好，这久了你就会体会了啦，以后还会更多。好，再来。第3题，来看题目。甲每小时，乙每小时，背起来了没？甲1小时，乙1小时，甲每小时，乙每小时，谁比较快？甲。再来，甲从东边的市场到西边的市场，东到西，那乙是从西到东，一个东到西，一个西到东啊。再来，乙到东市的时候呢？这句话很难懂哦。什么叫做乙到东市的时候，甲乙先到西边的市场，你走过来，我走过去啊，你到的时候我已经在那边，早已经到那边5小时啦。谁花的时间比较少？甲啊，所以呢，甲呢，你想一下，花什么？如果他走1小时，那你觉得乙嘞？6小时啊，因为我已经到了，我花1小时就到了，啊，等了5小时你才到嘛，懂意思吗？懂哈？啊，所以呢，他就几小时？6小时哦，啊，所以知道谁快谁慢吗？知不知道我为什么要叫你找谁快谁慢呢？为什么？我为什么要问你甲快乙慢？我问你谁比较快？你从哪里看出来？他以前到东里，而且他比这里嘛，先到就是一个线索，还有这里啊，你12我8，所以甲比较快啊，所以甲比较快，花的时间就会比较，他就会比较快走完啊，所以花的时间就比较少啊，听得懂了啊？所以来注意看这边哦，注意看这边来，甲有在走，乙有在走，甲的速度是每小时12公里，乙的速度是每小时8公里，我都已经快背起来了。再来呢，甲的速度比较快，所以他花的时间比较少，比较快先到，懂不懂？所以他比较快，所以时间会花的比较少，所以我把这里当 S 小时。那请问你了，那他的会不会？对，他还要在5小时才到，啊，恭喜你了，又来了，又一样啦，找距离，对，S 来找距离。啊，你走的，你东到西，我西到东，所以路是同一条，所以方程式就出现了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，啊，所以按过来，所以12减8S，所以等于40，所以4S 等于40，所以 S 等于10，收工。好，写上，所以拉回来，它几小时？10小时。它15小时。那这2个城市多远哈？问谁？问甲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一套走完了。那问乙可不可以？可以啊。好，所以呢，左边的算左边，右边算右边来。12小时他没好，等你写完，我们待会来走他们走过的路。画没？
快了没？好了哈，好来，每小时12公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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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问你，他走了10小时，所以总共走了多远的路？12乘以10，所以等于120。来换他，他走了几小时？每小时8公里，走了几小时？每小时8公里，走了15小时，所以乘起来也是不是同一条？会了哈，会哈。所以你要算左边还是算右边？都可以。来算这边好了，这边比较简单。所以12乘以10等于120公里。好，第3个答案，第2题出来了。好了吗？来回答我，回答我。你看完这2句，你看到这2句话要做什么事情？还有呢？好，看到速度，你就要画三角形，而且你要知道谁比较快谁比较快就比较快走完，所以花的时间就比较少，懂不懂？所以以后看到速度要做什么事情？所以画三角形，写上画三角形。再来，还要知道谁花的时间少？谁？为什么？因为它速度比较快，所以花的时间就比较少。再来，那看这边了，东到西，乙呢是西到东，看到这2句话，你要想到什么东西？走同一条路，所以距离是一样，对，距离一样，距离一样。那距离一样呢，后面就会在哪里用得上，你知道吗？距离一样用在什么地方，你知道吗？距离一样距离一样这句话，这距离一样可以拿来做什么事？什么东西？距离一样可以做什么事情？刚刚在做的时候写一大堆所以距离一样的时候可以做什么事情？你算出距离了，我也算出距离了，你走多少，我走多少，可以做什么事情？可以相等，所以变方程式。所以这句话距离一样就是要变成，就是要写出方程式，写上去。好。来，第4题换你自己来。好，前面2句话做什么事？画三角形，来画2个，画2个三角形。谁比较快？乙。所以呢？比较快怎么样？比
比较快的人怎样？哪里当 S 啊？时间比较快，所以他就比较快走完，所以花的时间就比较少，比较少就当 S， 所以这里写上去。那他呢？对，人家早就到6小时了，等你6小时了，你还要继续走6小时哎。啊，你走的跟我走的呢，怎样？一样，那一样就可以写成方程式。啊，你怎么知道2条路是一样？你看题目哪里讲？你题目有没有跟你讲？你走的跟我走的一样？对，对，一个东西一个西到东，对，所以写上。好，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。好，换边换符号。我偷懒很多步哦，你们看出来我偷懒很多步？因为搬过来变减我没有写，我直接减完了。那搬过来变除，我直接除完了。会后看得出来吗？可以哈。好，再来，所以知道啦，答案知道啦。这里他花9小时，他花15，总共走，你走的就是我走的，所以算其中一个就好了，所以算这边就好了。多少？好，收工。答案3个，难吗？不难哦。好，翻。好，又一本了，换速度了。好，反正就是下面两边，不是左边当 S 就是右边当 S， 反正就是要下面当 S 啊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不是这边 S 就是这边当 S， 因为你算上去是用乘的啊，懂不懂啊？所以样子就会好，就会漂亮，就会好算。如果你是上面 S 呢，不管除下来这边还是除下来这边，都会很丑，懂不懂？懂还是不懂？懂哈啊，所以来看题目，他说什么？哎，等一下，看到这句话，这句话做什么事？画。你一边看题目一边动手脚了。好，就跟你吃饭一样，你怎么可能看完5碗再开始动嘴巴？一边看一边吃嘛。好，甲12乙是8。没错，我写错了哈。是时间呢，甲是12小时，乙是8小时。啊，那我请问你一件事情好不好？谁比较快？你怎么知道是乙？他花的时间比较少，所以他速度比较快；他花的时间比较多，所以他速度比较少，比较慢，会不会？所以呢，这两个一比，谁比较小？谁走的比较少啦？乙哦。小。乙个屁啦！你花的时间比较少哎。他走的比较快，每小时走比较多哎。这里比较少啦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这里比较少，这里当 S 会不会了？啊，那我问你了，他比他多走几公里？3吗？啊，所以再多走3公里，会不会了？来写上。所以你只要搞混谁小谁大，你就错咯。好，再来，有了，给你恭喜，有了，怎样？算出来，有了，算出来。8S 加24，啊，结果呢？一样，对。
好，小弟跟老大换变换符号，变减，减完4。好，最后除过来，24除以4，我直接除等于6。所以恭喜你了，它每小时走6公里。另外一个呢，每小时走9公里，所以它比较快嘛，有没有？好，收工啊！这回不是问这里，问什么？啊，所以呢？问甲还是问你比较？你走的跟我走是一样，所以你算这边跟算这边都一样啦。啊，你都知道距离，你都知道速度，知道时间了，你还不会算哦？对呀，12乘以6，所以等于72公里，收工。会了吗？会了哈。好，下一题，我可以先擦掉吗？你们先看题目，这一题不能自己写。对，单位有问题。等你，好了没？好了没？好，再来看下一题。来，小王骑脚踏车从家里到什么？从家里到学校通常需要几分钟？50分钟。50分钟，什么都不要想，先花。这里是指什么？是指家里到学校嘛？啊，通常需要50分钟嘛？会哈？啊，再来，那如果每小时这句话很重要，它讲的是什么？是指速度啊，所以这个东西会变哦，会变不一样哦。会还是不会？啊，每小时增加6公里，每小时增加6公里，所以是变快还是变慢？变快咯，所以这里变快咯。不要写，先看会不会？啊，再来呢？可以怎样？啊，所以呢，哪里也知道了？哪里的时间？变快之后花的时间当然是变少啊，会不会？所以这里要怎样？这里减10，所以变成花40分钟。到这里看得懂看不懂？那再来了，那这个东西放在哪里？这东西放在哪里？放在速度哦，放在这个6放在这里哦，6放在这里哦。放在这里哦。对，放在这里，增加6公里，所以加6，对不对？你们只对一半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不是。我把这里当 S， 那这里是 S 加6，对。好，那这个是什么？单位写给我好不好？你怎么知道是10分之公里？因为你这里是10分之公里，你才可以加上这个东西，因为这个东西是10分之，每小时增加6公里嘛，所以你也要一样的单位才能加嘛，听得懂吗？所以记起来，那我问你了，那我请问你了，2支笔加上1颗橡皮擦等于多少？乱讲。那我问你，你们叫多少人？我们叫2个人，1只狗，这样子你这样子数哦，你也把狗当人哦。所以怎么办？所以记起来，东西加减一定要同单位，有没有在听？加减一定要同单位哦。啊，所以你是每小时增加6公里，每小时增加6公里，每小时加6公里，所以这边也一定是每小时走几公里，懂不懂了？懂不懂？啊，所以这边也是10分之公里，啊，能算了没？为什么不行？对啊，这个还是分啊，所以怎么办？来换小时，除法变分数，除记起来以后除法一定除成分数，所以除60等于6分之5小时。这边呢，6分之
我没有叫你约分啦，4/6，4小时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来乘起来。哎，连起来嘛，来4/6乘 s， 连起来，数字成文字。再来，要多少？4/6乘以6，乱错。4/6乘以6，是嘛？会不会了？啊，我问你了，这条路跟这条路，所以5/s 等于。来，小弟跟老大。好，换变换符号，所以变减5/5减4/6，等于4，所以 s 等于除过来4除以1/1，所以等于4乘以除要改成颠倒啊，乘1/6就写多就好了，6啦，所以6是，恭喜你算出来了，会了哈，啊，所以它每小时是走24公里，啊，路有多远会了吗？直接24再乘以6/5，你要换小时啦，所以24乘以6/5，乘除先约分15，所以有20公里，收工。好，写上。好，这本结束了。